在1982年的英阿马岛战争中，人们第一次见识到了垂直起降战斗机的强大战力，也第一次见识到了一枚价值20万的飞鱼反舰导弹竟能击沉一艘造价过$1的战舰。但许多人忽略了，在这场局部战争中，本该向苏联扔核弹的火神轰炸机也曾经进行过万里远征。虽然投弹量不大，却对马岛战争的发展产生了不可低估的影响。本期视频就聊一聊作为中程战略轰炸机的火神如何从阿森松岛起飞，往返飞行近12000公里，创造飞行记录的故事。1982年初，被阿根廷军政府首脑加尔铁里决心通过对外战争转移矛盾，他把目光放在了自阿根廷独立以后就一直和英国存在主权争议的马尔维纳斯群岛，英国人则称其为福克兰群岛。于是当年4月2日，阿军发动2栖登陆作战，只用1天的时间就兵不血刃夺取了整个马尔维纳斯群岛。消息传回伦敦，引发英国朝野一片哗然。尽管大英帝国早已辉煌不再，但也绝不是阿猫阿狗就可以随便欺负的。第二天，英国国会就召开紧急会议，首相撒切尔夫人领导成立战时内阁，皇家海军舰艇迅速组成远征舰队，开赴1.3万公里之外的马岛。然而在制定详细作战计划时，英军总参谋部发现，在整个南大西洋两岸，除距离马岛5600公里的阿松森岛，再无可用的军事基地，而马岛首府斯塔利港却有机场。如果阿根廷人在英军舰队赶到时，在那里部署强大的空军力量，与其本土的空军基地形成犄角之势，再加上其5月25日航母携带的舰载机，只有2艘轻型航母的英国远征舰队将会面临来自多个方向的敌军空中威胁，甚至可能重蹈当年太平洋战争中日本联合舰队在瓜岛之战中被美军依托岛上亨德森机场与航母舰队联合击败的覆辙。要想避免出现这样可怕的场景，最简单的办法就是立即摧毁斯坦利机场。在排除了其他方案之后，只剩下出动可远距离飞行的战略轰炸机，从阿森松岛机场远征马岛唯一选择。二战之后，随着核武竞赛的加剧，英国也不惜重金打造了3位一体的核打击力量，其中1955年服役的勇士、1957年服役的胜利者和1957年服役的火神3款性能接近的中程战略轰炸机，一度是英国核武器的主力载具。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这3款轰炸机也成为了老旧装备。勇士早在1965年就全部退役，胜利者也被改装成了空中加油机。这样到了1980年代初，英军只有阿夫罗公司研制的火神可用。和采用正常气动布局和一根布置发动机的勇士与胜利者不同，火神大胆采用了1950年代堪称激进的无尾三角翼布局。整架轰炸机长29.6米，翼展30.3米，巨大的三角翼面积高达330.2平方米。这样不但降低了其高速飞行时的空中阻力，而且还可以在机翼内携带更多的燃料。许多人看到火神轰炸机就会联想到布局相似的协和超音速客机，但受制于当时英国航空界的保守思想，火神达到1038公里最大时速，仅比勇士和胜利者快一点，真浪费了这种布局所带来的技术潜力。到了1982年，火神机队也开始退役，以至于马岛战争突然打响后，英军只有20架可用的火神，而且尽管火神具备空中受油能力，但服役以来就从未真正披挂上阵过。英军的地勤人员紧急恢复了该机的空中受油探针及对应的燃料管路，飞行员们也忙着温习空中加油的操作规范。4月27日，英国战时内阁批准了代号黑公路的轰炸行动，同时要求4月30日就要发动黑路1号行动。短时间内能出动的火神轰炸机只有597和607号2架。为了提高轰炸成功率，每架火神的弹舱要满载21颗454千克的常规炸弹，但这时火神的航程严重缩水，因此想从阿森松岛到斯坦利机场往返一趟，必须进行多次空中加油。更具挑战的是，所有的空中加油机也必须从阿松森岛起飞，这就意味着只靠自用燃油，航程与火神差不多的胜利者加油机也需要接受空中加油，才能增加自己的实际飞行距离，以便把火神送到预定的位置。最后英军指挥部决定1架火神做备份，11架胜利者通过繁琐的加油程序，让那架幸运的火神能支撑到目的地，而其返航过程中也接受空中加油，才能顺利回到阿森松岛。
4月30日午夜，13架英军战机依次起飞，在空中组成一个庞大的编队。为了方便加油调度，加油机分成了红色组4架、白色组4架和蓝色组3架。但英军战机刚起飞就出了麻烦。597号火神发现驾驶舱风挡密封条老化，导致无法加压，只好返回。这一小插曲本在计划之内，可很快白色4号报告其空中加油设备出现故障，只能返航。指挥部立即命令蓝色3号前出顶替白色4号的位置，其代号也改为白色4号。很快，英军的战机开始第一次集体加油，加油机2辆配对加注燃料，受油机油箱装满后，加油机返航。蓝色1号给607号火神加满了油，然后也掉头返回阿森松岛。但这时返航的加油机报告指挥部，他们发现实际使用的油料比原计划要多得多，这就使得整个计划的冗余度更加令人心惊肉跳。没过多久，英军战机再次加油，红色4号先给红色2号加油，再转给白色2号一部分。20分钟顺利完成加油后，红色4号脱离编队返航。此后，红色2号给607号火神加满油，同时白色2号也在给白色4号加满油。15分钟后加油完毕，红色2号脱离编队返航。就在这时，返航的胜利者加油机有4架在阿森松岛机场完成加油后，再次起飞，准备与返航的火神汇合加油。可不久，一架加油机发现设备故障，这样剩下的3架加油机再有任何差错，607号火神就只能坠入大海了。当英军战机编队到达阿森松岛以南4800公里处进行第4次加油时，强烈的暴风雨使他们剧烈颠簸。白色2号顺利给607号火神加了油，但给白色4号加油时遇到了大麻烦。虽然是美国的铁杆盟友，但英军没有引进硬管加油装置，胜利者全靠左右翼下吊舱内伸出的软管给别人加油，而受油机要主动靠近加油机，将探针主动插入软管内。这种操作在无风条件下还好，可在极端天气下就变得异常困难。2架胜利者的飞行员凭借多年的经验勉强保持稳定，并经过几十次失败才让探针和软管连在了一起。然而只持续了短暂的时间，强烈的颠簸就将油管连接处挣开了，2架加油机只得先和火神一起南下。经过飞行员的商讨并报指挥部同意，方案变更为白色4号给白色2号加油，白色2号陪火神最后一程，并在到达马岛前进行最后一次加油。在白色4号与白色2号交换位置后，他们终于成功实现了对接。4号机将自己的燃料转移后向北返航。但编队中仅剩的2架飞机先进行一次短暂加油，确认了白色4号机的探头并没有卡在油管内。在完成最后一次加油后，白色2号机组惊讶地发现，剩余燃料竟然比原计划少了7000磅。考虑到自己刚刚加过油，那只能是火神的实际耗油量率比原计划高得多。急忙通知火神机组，如果现在一起返航，燃料还是够用的；如果再往南飞就难说了。此时的火神机组正备受煎熬，这就像一个足球队的前锋，在队友的合力支援下，终于把球带进了对方禁区，却要考虑不射门带球撤退。2架飞机先同时转向向北返航，但火神在跟随加油机一小段距离后，终于下定决心独自向南飞往马岛，并向阿森松岛指挥部报告说，他们已经做好迫降海面的准备。此时火神还要再飞480公里，然后降低高度低空突防，以躲避阿军雷达，向斯坦利的机场跑道投弹。其 EMI-H2S 导航轰炸雷达将在最后时刻打开扫描地形，从而让投弹手准确投弹。当距离目标只有60公里时，火神开始进入投弹路径，可几秒后，阿军部署的对空搜索雷达就发现了这架孤独的火神，于是地对空导弹部队和35毫米厄利孔防空炮部队仓促应战。2分钟后，火神的炸弹舱门打开，突然驾驶舱内报警声大作，3部阿军火控雷达试图锁定该机，引导防空导弹攻击。幸好起飞前，火神挂了电子战吊舱，机组人员立即启动了电子干扰装置，让阿军的火控雷达无法工作。斯坦利机场的阿军只听见头顶上出现了飞机的轰鸣声，然后就见到了21枚炸弹从天而降。到最后1枚炸弹脱离机身，火神立即关闭弹舱门并急转离开。此时机场笼罩在熊熊火光中，阿军的厄利孔高射炮徒劳地向空中射击，火神机组来不及确认是否摧毁了跑道，必须在阿根廷人发射导弹之前逃离，直到警报声彻底消失，他们才确信迫在眉睫的威胁已经过去。然而能否顺利回家还是未知数。
早上8点钟，阿森松岛指挥部得到了接报，同时一架猎米海上巡逻机起飞，并携带了救生艇和水上救生设备。如果火神在大西洋海面上迫降，就尽可能救援飞行员。从午夜出发到天光大亮，火神的机组成员已经非常疲惫，可仍然还需5小时才能到家。看着已经所剩无几的油量，机组人员只能尽量靠近海岸线飞行，并希望已经起飞的加油机能在比计划更靠南的地方与他们会合。然而此时第一架加油机也已经到了其最大活动半径，当其已经不抱希望准备返航时，即将油箱见底的火神终于出现了。于是3架加油机再依次为其加油，并护送其最终安全降落。第二天，通过航空侦察发现，火神投下的21颗炸弹，只有1颗命中了机场跑道，另有数颗击中了机库和其他设备。如果控制机场的是2战时的美军，这点破坏对接下来的军事行动毫无影响。可阿根廷军队在4月2日之前，根本没有做好同英军进行持有战的准备，也没有及时将工程设备和精锐工兵空运到斯坦利港机场。虽然阿根廷空军的 C-130 运输机仍然能向马岛输送物资和兵员，但在火神远程轰炸机的威胁下，扩建延长机场跑道的计划被取消，因此也无法在该机场部署 A4， 无法从马岛方向威胁英军舰队。黑路行动的目标实现了。而此次英军轰炸机的远征还产生了另外一个效果，阿根廷人发现其对手竟然可以不远万里向斯坦利港投弹，自然也可以向其首都布宜诺斯艾利斯投弹。由此带来的恐慌严重打击了阿根廷军民的士气，似乎自己只是个孙猴子，斗不过英国人这尊如来佛。阿根廷空军急忙将10多架幻影3战斗机从前线基地调回，以保卫首都，进而导致争夺战场制空权失败，这也是战略轰炸机的重要价值之一。在英国远征舰队开始同阿军交战后，火神又发动了6次远程空袭，继续攻击斯坦利机场和其雷达。有了黑路1号的经验，英军再也不用担心因半路没油而坠海。不过后面的行动也并非完全顺利，黑路3号行动因天气原因取消，黑路4号因加油机故障中途取消。而6月3日的黑路6号行动中，597号火神摧毁了阿军一部防空雷达，返航时却因空中受油设备故障，在巴西的里约热内卢机场降落，引发了外交纷争。7天后，该机才获准离开巴西。而6月12日的黑路7号行动是火神最后一次空袭斯坦利港机场，但也是这款轰炸机的最后辉煌了。当年10月，该机就退出了作战部队，并于2015年全部告别蓝天。今天若再发生类似于马岛的冲突，英国人真的没有远程航空兵可用了。那么屏幕前的朋友，你们还对哪款英军战机感兴趣？请在评论区打出来。我是大胖兵，我们下期节目再见。